想要靠美股獲利百萬，這10件事情我現在絕對不做。我在10月初的時候有分享過我靠美股累積到100萬的實際成果。要賺到這個金額，對我來說其實很簡單。你可能會想，如果是你來做的話，應該也會有跟我一樣的成果吧？老實說，這個簡單的背後，其實有很多陷阱是需要避開的。而這些陷阱，其實都是我以前犯過的錯，也讓我受了不少傷。今天這一集，我就要來分享，在這100萬獲利的背後，有10件事情，我現在絕對會避開，也不會做的。避開了這些，才能讓我的獲利可以持續的成長。所以，如果你模仿我的方法，卻反而看不出成效的話，那麼今天這一集，你絕對不能錯過。大家好，我是 L。獲利超過100萬，看似輕鬆，但執行起來仍然有很多的陷阱跟套路需要一一克服。所以接下來我就來分享這10個你應該避開的陷阱。這裡先說明，我是以投資指數型 ETF 為主，而且是採用長期投資。所以這些陷阱，如果你也跟我一樣的做法的話，那就請你先避開。至於個股的話，不一定是適用所有狀況，但以我的經驗來說，也同樣適用哦。我現在絕對不做的事，第一個就是過度自信，然後到處借錢買股票。現在回想起來，以前都會有不知道哪來的自信，覺得自己一定賺錢，就算是賠錢，也相信自己能夠短時間就能賺回來。然而，也因為太過自信，就讓我開始借錢投資。我那個時候相信，人家都說錢滾錢，只要夠多的錢下去投資的話，就可以賺到更多的錢出來。所以那時候我從融資開始，甚至後來還跑去玩期貨跟選擇權，甚至是權證。最走火入魔的時候，我還考慮要去借信貸，拿現在的老房子去增貸，甚至跟親友借錢。但幸好這些都真的沒有實際去做，因為我後來看到越來越多因為槓桿開太大就整個爆炸的悲慘下場。我那時候就學到，因為過度自信所產生的力量，最終也會被過度自信的瘋狂反噬。別的不說，我就舉這一年看到幾個比較慘的案例，相信你或多或少也有從新聞上看到。今年4月初的時候，因為川普的關稅政策造成全球股票市場大崩盤，相信你對那時候的慘況至少有點印象。那時候我就看到有人分享，有人在短短幾天內就從賺好幾百萬元變成賠掉2400多萬，甚至還負債，因為他到處借錢開槓桿，只要是能借到的錢都全部投進去。因為他的太過強大的迷之自信，造成這個悲慘的結局。他也需要花更多的時間把身上的債務還清。另外一個個案是在9月的時候看到了，也是賠掉了1600多萬，等於把他人生前40年的打拼成果全部毀掉了。雖然他是做空，但也算是開槓桿的一種，因為他等於是借股票去賣掉，等到未來股票下跌的時候再買回來，才算真的賺到。他是傻傻的相信，統計說市場9月通常都會跌，那麼9月就一定會大跌，因此就讓他砸大錢下去做空。然而那段時間卻反而是大漲，他的空單被嘎到飛上天，最後賠了1600萬，黯淡收場。這些算是我今年看過賠錢最多的例子，而我相信這樣的慘劇未來也會持續發生，只是看有沒有被分享到社群上面而已。從我投資以來，自己經歷過也看過太多過度自信的悲慘下場，所以我現在的心態是有賺錢就好，不要太過自信，對市場保持謙卑，這樣才能確保未來賺錢能賺得長長久久。第二個現在不做的事情，就是相信各大投資機構的預測。在還沒正式踏入長期投資 ETF 這個領域之前，我還蠻相信那些投資大師甚至是投資大行的預測。那時候就會有個印象，這些大師跟銀行有那麼多的工具跟經驗，應該就會比較準吧。所以那時候他們所提出的預測和警告，基本上我都會聽，也很相信。但我後來發現，所謂的預測跟警告，基本上沒有一個準的。在我花更多時間研究投資，也正式長期投資 ETF 之後，我才深刻明白，市場本來就是一個不可預測的東西。判斷高還是低，通常到最後都會徒勞無功，因為通常一個意外就會扭轉股市的走向，不論這個意外是好是壞。
我一樣用今年的例子來說，同樣講今年4月跟9月發生的事。今年4月初，誰會預測到川普會用超越常理的方式來計算各國的關稅稅率？而誰又能預測到短短幾天就可以跌掉超過 20%？ 而在大家一片哀嚎聲中，誰又能想到股市從那之後就一路反轉向上，甚至到現在都還在創新高？而到了9月，大家都說這個月通常都會跌，但結果不止沒跌，反而一路大漲，美股天天創新高，而台股也順利衝上26000點以上，跌破大家的眼鏡。這些你沒辦法想到，同樣的，那些投資大師跟投資大行也都沒辦法想到。所以我現在學會判斷短期的漲跌，不用特地再花時間去判斷高還是低，反正美股長期向下的大趨勢不變，我要做的就是一直買，然後好好抱着就好。第三個不會再做的事情，就是被市場的情緒支配。我以前很常被市場情緒擾動，市場很嗨的時候，就跟着大家一起買，一起瘋搶；股市大跌的時候，就跟着大家一起驚恐。不管怎樣，先賣再說。然後這樣的循環持續了好幾年。我後來發現，決定長期投資 ETF 之後，如果再繼續被市場的情緒影響，長期下來就會跟以前一樣買高殺低，最後賺不到多少錢。但走這條路，想要看到更明顯的效果，至少得花10年到20年以上的時間。這段期間，一定還會有各式各樣大大小小的波動，要怎麼克服當中的情緒，就會是一個很大的課題了。很幸運的，我找到一個解決方式，就是專注在美股的長期趨勢。我之前也分享過非常多次，不管是 S&P 500指數還是納斯達克指數，從他們發表以來，超過50年以上的時間，都是不斷的在往上走。即便中間發生過好幾次比較大的崩盤，這個趨勢依然沒有改變。我深刻了解到，就算再大的崩盤，像是2008年的金融海嘯，那時候跌掉超過 40% 以上，後面仍然會繼續往上走，一直到現在都還是持續發生。所以只要長期趨勢不變，不論哪時候開始投資，長期來說還是會賺錢。就算遇到崩盤也還是一樣，那就只要維持平常心就好，恐慌的情緒忍一下其實就過了。像是今年的4月股災，那時候就是不斷告訴自己，反正跌完了還是會再漲回來，甚至繼續創新高。歷史已經不斷重複很多次給我們看了，那這次沒意外應該也會一樣，只要等就好。我是這樣告訴自己，我也相信會這樣，我會把這些話拿來安慰同樣在恐慌的朋友。後來的發展就也就如同所想的一樣，波跌完之後到現在仍然持續創新高。這次的經歷更讓我相信，這樣的做法跟等待是對的。第四個不會做的事情，就是看不到明顯的成果就直接賣掉。以前投資的時候，最常遇到的情況是，買了之後好幾天不動，甚至跌了一點，覺得太慢就不投資了。然後賣掉後，又開始一連串的大漲，變成反指標。我相信你應該有經歷過很多次這種讓人痛心的經驗，對吧？但現在我選擇長期投資指數型 ETF， 而要真正效果的爆發，得要花好幾年才能看到。也就是說，剛開始投資3-4年，可能報酬率還只是10幾%而已，其實很正常。如果要看到好幾倍的成長，比如3倍、4倍，那就得至少要延長到20年以上，甚至要到30年。我是通過閱讀學到這件事，在決定要長期投資指數型 ETF 後，花了一點時間說服自己，要賺錢就得花時間。很幸運的，持續到現在，看到了一點初步成果。雖然不會像所謂的股神那樣，隨便賺都是個2-3倍起跳，但現在賬面上超過 30% 以上的獲利率，對現在的我來說，其實已經很滿足了。第五個不做的事情就是到處亂買。現在 ETF 的種類那麼多，你是不是常常覺得這檔 ETF 不錯，那個 ETF 好像績效很好，那一檔股票又衝上天了，然後你就想要多買一點，新買一點，這樣至少可以吃到一點肉吧？但我得說，這個做法除了管理上會很困難，績效也會被大幅拖累。我記得在2-3年前，大家都在搶着投資高股息 ETF， 那時候整體投入的金額就至少超過1000億台幣以上。那時候什麼季配息、月配息的 ETF，
通通都跑出來了。印象最深刻的是00940發行的時候，很多人搶着要解掉多年的定存，也要買這檔 ETF。我身邊有幾個朋友當時也被這股熱潮給燒到，除了手上的指數型 ETF， 還另外撒了差不多200-300萬元在好幾檔高股息 ETF 身上，因為他們腦袋裡所想的就是每個月都有現金流出來，相當於每個月會自己加薪。但那之後，因為 AI 的崛起，像台積電、鴻海這些跟 AI 比較相關的超大型權值股變成了熱門標股，也帶動了0050這類跟台積電、鴻海高度相關的 ETF 績效大幅上漲。粗略算了一下，至少有漲了超過 50% 以上。而當初一股腦買進高股息 ETF 的那些朋友，他們之後也有點後悔，如果把買高股息 ETF 的錢全部拿來買0050，這樣就可以賺得更多了。而且到現在，高股息 ETF 紛紛吹起降息風，又更加深了他們的後悔感。不是說這樣不好，只是當你一直三心二意，這個想買，那個也想買，有可能沒辦法獲得你原本預期的成果。我現在的話，只 focus 在2檔 ETF、VOO 跟 QQQ， 還有不到 5% 的個股。因為我的主軸是長期投資在指數型 ETF， 所以我有超過 90% 以上的資金都在 VOO 跟 QQQ 上面，這樣我的主力部隊優勢才會完整顯現出來。第6個不做的事就是用單一金額打天下。有開始定期定額是很好的一件事，但如果用同一個金額打天下，其實越到最後財富增加速度會比你想象中慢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假設你從現在每個月3000元開始投資，1年過後加上滾出來的報酬可能有37000、38000左右，如果運氣好的話，可能再過個7-8年就可以累積到100萬元。如果花了7-8年才累積到100萬元的話，那這樣持續投資個30年左右，可能也才累積到700-800萬元而已，連1000萬都不到。你會覺得這樣的速度算快嗎？但如果你改变做法，可能從3000元開始，之後你每年慢慢提高投資金額，例如第1年每個月投資3000，第2年提高到每個月5000，第3年再提高到每個月1萬元。這樣提升下去的話，你可能只需要花個5-6年就可以累積到100萬元。而再繼續下去的話，變成每個月投資3萬元，滾錢的速度變得更快，不用花到20年，你就可以滾出超過1000萬的資產了。這是比每個月投資3000元，然後持續30年都不變還要更快。我自己今年從每月3次600、650美元提高到700美元，除了加速資產累積，也象徵自己的能力又變得更好。如果明年還有繼續加薪的話，我會再把這部分加進來，所以每個月就會提高到2200、2300美金，然後不斷持續下去。第7個不做的事情就是被自己的慾望帶着走。很多人賺錢是為了花更多錢，比如想靠炒股票大賺一波，換到更好的生活，或是給家人更好的生活品質。但到最後往往都會被吞噬，因為慾望越膨脹，採取的手法越激烈，就更容易受傷。剛開始投資股票的時候，因為賺的錢越來越多，那時候就想，如果可以再賺得更多錢的話，生活就可以開始變得更奢侈一點。比如說買好一點的車子，每次出國坐商務艙，甚至住最高檔的飯店，或者直接讓自己財務自由，給家人過更好的生活。所以我後來投資的手法就越來越激烈，只是到最後錢沒有賺到，生活反而變得越來越糟。而從開始長期投資指數型 ETF 之後，我現在學會面對現實，保持滿足，不過度追求原本就不屬於自己的，讓自己每個月都有超過1半以上的錢拿來定期定額，這樣反而賺得比以前胡亂操作還要更多。第8個不做的事就是讓別人決定你的錢要怎麼花。這點是我在長期投資 VOO 跟 QQQ 之後得到的深刻體悟。有些人心裡會覺得自己的理財能力很差，所以就交給別人去處理，自己也不好好學習。我得真心說，這樣的想法真的很危險。因為我看過太多例子，理財跟投資給別人代操，最後反而一無所有。這代表自己對於錢的掌控能力很差，自然就累積不到財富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把你所有的錢交給你的媽媽去管理，
但最後你問你媽媽賬戶裡還有多少錢時，媽媽回應你不要管那麼多，或者回答你已經沒錢了，那這個時候你心裡會怎麼想？這個例子可能舉得不太好，但像這樣極端的案例，不要以為這不常見，很有可能就發生在你身邊的親友身上，只是他們不肯說而已。我自己是為了要拿更多錢來投資 VOO 跟 QQQ， 不斷精進我的財務狀況。這幾年下來，我已經對自己的金錢流向有了很精準的掌控，知道什麼該花，什麼不該花，也會花更多時間評估花的錢到底值不值得。第9個不做的事就是對自己失去信心。我得要說，如果當初沒有相信自己最終可以累積到上億資產的話，那麼我現在就不可能擁有這超過100萬元的獲利。如果不相信自己未來也能變有錢，就算薪水再高，也都會很快流失掉，累積不了財富。因為你一直不相信自己，所以自然而然你也不會採取相對的行動來讓自己累積到更多財富。我的信心來源其實也很簡單，就是前面有提到的 S&P 500指數跟納斯達克指數的長期趨勢圖。這2張圖告訴我們，只要他們的趨勢一直向上的話，投資的越久，投資越多，累積資產就會更多。跟着這個趨勢走，到了我50、60歲的時候，累積的資產就可以超過上億元。也因為這樣，我給自己定了一個挑戰，就是在40歲之前累積到1000萬。雖然這個難度有點高，但我有信心可以完成。就算沒達標，其實也不會怎樣，反正就只是延後一點而已，遲早都會達到的，而且還會越累積越多。最後一個不做的事，就是把自己的身體弄壞。投資到現在，我非常相信時間是我們最大的優勢，時間越長，享受到的財富就會越多。但有個很大的前提，就是活得夠久。如果你在20幾歲甚至30歲才開始定期定額的話，那麼你想要看到更好的效果，就像前面說的，至少要20-30年以上。那個時候你已經差不多50、60歲了。但如果到那個時候你的身體已經無法支撐，必須要常常出入醫院的話，你辛辛苦苦累積到的財富全部都拿來付醫藥費了，那這20-30年來的辛苦打拼又有什麼意義？而且不要忘了，隨着未來醫療技術的進步，要活到100歲，甚至活到120歲，將會是很普遍，甚至是稀鬆平常的事了。我20幾歲開始鍛鍊身體，這幾年注重養生跟飲食，還要繼續再戰個70-80年，就是為了迎接活到120歲的那天。而且不止我在平常常去的健身房，也常常看到70-80歲的老人家跟着年輕人一起訓練，硬舉、深蹲、臥推，每項都可以做得很輕鬆。而且我也預想，那時候累積到的金額，又會是在我60歲時的好幾倍以上。要避開的陷阱真的很多，如果你能聽到這邊，恭喜你，你未來可以避掉99%的悲劇了。當然，今天列舉的這10項，只是我投資現代所學到的，未來要學習的東西還有很多，有機會的話，我會再跟大家分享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這邊。如果你喜歡我這類的分享，歡迎幫我點個讚，然後分享給你覺得有需要的人，甚至訂閱我的頻道，讓更多人看見，也一起壯大我們的財富。我是 L， 我們下期見。